回来啦。嗯。哎呦，不得了了你。怎么的？哎呦，你这是要干啥你？现在怎么样？还可以吧？可以，太可以了。我也这么觉得。你这皮夹克一穿，眼镜一戴，你看看不得了了你，人模狗样的。什么叫人模狗样啊？逗你的，逗你的，夸你帅呢。你这是要干啥去啊你？什么干啥去啊？你是不是要去泡妞去啊？我就剪个头发而已啊。哎呦，帅的不要不要的，换个发型，穿上皮夹克，瞬间年轻好多好多岁啊，至少年轻五岁了。又年轻了。啊，又年轻了。我剪还可以吧，头发长了，我本来还想剪个寸头呢。你啊，算了吧，你这头发不适合，你只适合这样的头型。寸头精神。你这样子挺好的。你这皮夹克真的没白给你买，再配上这个头发，嗯，配上这个衣服，嗯，太年轻了，我的天哪！你这眼镜还要戴多久啊？啊，谁大晚上还戴眼镜啊，大哥啊？怎么了，大姐啊？我碍你什么事了啊？你怎么这么讨厌呢？你是不是嫌我老了是吧？你这样子一打扮，感觉有点像我刚认识你那会儿那个样子。现在胖胖了很多啊。但是头发剪了轻松精神了啊。哎，你今天这一打扮搞得这么年轻这么帅，我可怎么办呀？你看这件皮衣还是你给我买的，不是你想让我打扮年轻一点帅气一点吗？你现在怎么成这样子了啊？你这是不自信，自卑心理太严重了。你不知道女人老得快，容易显老，我现在都已经30岁了，到50岁的话我可怎么办啊？老得更快。我不就是剪了个头发吗？啊，你的意思是我天天顶着那个长发在那邋里邋遢的你才高兴？不是，你剪了头发，然后再配上那眼镜，再配上那个皮衣，哎呀，真的是太年轻了，我是不是特别显老啊？没有没有啊。你今天这一捯饬，我是不是也得可劲的捯饬一下自己啊？你不是天天捯饬啊？我不就是捯饬这一次啊？你可别天天捯饬了，你天天捯饬，万一哪天把我给甩了也不知道。哎呀，不可能的啊。哎，女人老得快，我得好好的保养自己了，赶紧保养保养。对，那你赶紧保养保养，家里不是有那个美容仪吗？你怎么都不用啊？哦，你说那美容仪啊，我都快忘了放在那儿，是得好好拿出来，把那个脸啊给它紧致紧致，放在那都积灰了。给我也用用啊，我的脸也要试一试。你可拉倒吧，你的脸可以了，就这样挺好的。哎，你这个人怎么这样子的啊？嫌我邋遢嫌我胖的又是你，我现在要捯饬捯饬吧，现在又要说我。你这样就可以了嘛，你要捯饬什么？你一捯饬我压力可大了，你不知道。哎，那万一我瘦了，你是不是压力更大了？那你知道就好啊，你要那么瘦干嘛？打扮那么帅，你要去泡妞啊？都几岁了还泡妞？嗯，我明天就开始减肥。别了，你就这样挺好的啊，别减了。我要减。我不允许，你就这样。